小星星，勺子过来。你在拎的什么？勺子过来。没有想爸爸？上学了，想了没有？想爸爸了没有？说话。你想了？弟弟，这谁买的衣服啊？这么漂亮。爸爸。对，爸爸买的。爸爸会帮你买衣服吗？有没有想爸爸？哎，爸爸身上好脏，好脏啊！然后一直说买啥药，买啥药让他咳死算了，他买啥药？这2年咳得特别严重啊，咳得特别严重，那当然喽，一点点咳你哪里会买药哦？你不到万不得已哪里会买药哦？你是这种人真的是，我就活该渴死。你看，咳得想吐。这个人说不听的。这个是什么啊？介绍。不到痛的受不了，咳的受不了，他从来不会去买药。这个是什么？啊？那个养哎呦！里面没有。哦。吃药，明天好了一点就不用又不会吃了。自从阳了之后，就不停的咳。中国21世纪了，连一个咳嗽他都治不好。上海我也去了，南昌也去了，为什么就一个咳嗽看不好？看你干嘛？咳了1年了。啊，你正在烤火是不是？看你啊。你女儿说什么？他说妈妈看我，他坐在那烤火。拍我女儿静静，快去。小星星，看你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看你，麻烦你自己注重一下自己身体好不好？上有老下有小，3个小孩嘞。每年都不知道吃多少药。吃又吃不好，好一点的你压根就不会听，真的是。说都不想说你。妹妹，大妹妹，小妹妹呢？小妹妹呢？不知道。爷爷抱了。爷爷带去玩了，哈。干嘛？还爪子吗？给爸爸吃吗？那里还有啊？哦。你要拿给爸爸吗？啊？爸爸不吃，谢谢，谢谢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那哥哥叫什么名字啊？那小妹妹叫什么名字啊？叫什么？爸爸叫邓磊呀。哦，好了，爷爷呢？不知道。今年我吃这个药啊，可以按那个斤来称啊，按斤来算。吃完睡觉啊，今天这个头不舒服。你看一下这桌子上的药，没有，这还只是一部分。大家看一下，我家里面的啊，这是药，这是药，这是药，这也是药，这只是一部分，这也是药。哎，我看了头都大的，好大，我也天天都吃药。要不然是我，要不然我小孩，要不然我老妈。幸好家里面我老婆跟我老爸身体还可以。拿我的杯子来泡药。哦，忘了，等会我帮你洗，泡下药而已嘛，等会我帮你洗干净了。哎。冰红茶。收拾一下，睡觉啊。这头不舒服。我家啊，1年下来为这个医药公司啊贡献了不少。兄弟们睡觉啊，睡觉。睡觉。你洗一下。快去睡。